牛骨髓。来一盆原有的牛骨髓，这是纯原切的骨髓啊，看到吗？哎呦，上次我拿骨髓没等抠，自己就掉出来。老铁说：“哎呀，你全是鸡蛋糕灌的，这种就是糊大劲儿了，掉下来了啊。”你可以问问他们懂的。你自己看，鸡蛋糕它不可能会拉丝儿。你看那家伙，就这点孙子辈的，这就是最过瘾的了，一口上头系列。西西骨髓升级版，来个小一点的勺子。
这个好慢。牛骨髓，先吃这个大点。塞，是我老公几个矿泉水，看他手多亮。